你不是做苹果宴的吗？怎么又跑这儿挂灯笼来了啊？你苹果宴做的咋样了？我这苹果菜两个月能白学了吗？这做苹果菜得有气势，我得拿出气势来。你还气势？我看你谱摆的倒挺大。你别嘲笑他了，景年肯定是紧张，让他好好放松。叶子啊，还是你最了解我。你说这满院子人，怎么就你一个人了解我呢？ 我们都了解你，你呀就是苹果宴做不出来，这是我们行。哎，要是小静在就好了，小静啊肯定比你们都强。小静，小静是谁啊？不是，小静啥情况？哎，我怎么听到了不一样的东西啊？小静是我的网友啊，虽然我没有见过她本人，但是啊，她肯定长得比天仙还要好看。哎呦，还天仙！哎呦，大熊。 玛丽娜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就是小静？苏景年，你这什么表情啊？ 静香长得不是你这样啊！哎，她应该长什么样啊？老天呐！哎，苏景年，跑什么呀？别跑！啊！菜齐了，可以开始吃了。呵，做的真好。 看上去不错啊，这菜也上齐了，人也到齐了，二爸说两句吧。哎呀，这我活了这么大岁数，还头一回看见这苹果还能做出这么多菜。就是上次啊，我在城里去看老栓叔，结果路过一个饭店，他们的主打菜就是苹果宴，我就想啊，一定要给他偷回来。二姑真是我们村最精的人。嗯。 我觉得也是，你就是我们村最木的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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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天啊是大年三十，今天呢我们借小燕这个苹果宴，我们大家在一起在这儿过个年。过年呢当然要先敬老人了，我们敬老爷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大家呢过年好。谢谢老爷。 来，老爷，尝尝。来，过来。来个这个吧。老头儿，正好吃。行吧。景年，不错啊。这第二杯酒啊，我来提一下啊。今天呢是景年第一次做苹果宴，不管是好吃呢还是不好吃，我都希望大家能够提出中肯的意见，便于我们改正。 我敬大家一杯，来，谢谢大家，老爷来，谢谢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好，苏景年，干了啊！干了！啊，好！真干了！我再给你加点啊，行。马叔，哎。 这第三杯酒，我提一下。那、好啊，过年了，祝马叔在新的一年里身康体健，顺心顺意。哎呦，谢谢，谢谢。<笑>然后，久望小燕，也希望咱们在新的一年里啊，工作能开展的顺顺利利啊。帅哥美女啊，也祝福你们爱情甜甜蜜蜜啊，修成正果。 也祝福小屯儿在新的一年里啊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，健康快乐的长大啊！好吧，说得好，来，新年快乐！好，新年快乐，干杯！干杯！嗯，多吃吗？你好吃，多吃点儿。小燕啊。
我跟叔叔喝一杯啊。他不太会喝酒。不，这酒啊，我得喝。这还没怎么着呢，就偏袒上了。<笑>那你就能喝多少算多少，好吧？好，叔叔，过年了，我祝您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。这酒，我敬你。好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。 能喝多少算多少啊！来，我听说要升职了。叔叔，我啊，今年在我们银行的考核当中考了第一名，等过了年啊，我就去那个东山农合当副行长了。嗯，不错。我觉得这个多亏了您给我的压力，有了压力才有动力啊。 其实我那个时候啊，就不想考什么师，当什么行长。但是，我不是认识了小南了吗？我就想更加努力的去工作，这样，我就能给他一个安稳的生活。<笑>好，大家都给你鼓掌了，不错，好样的。啊，你有这个态度啊，也有这个上进心，非常好。 那我就得说说你了，小南。嗯，咱现在已经长大了，两个人在一起啊，不能再那么任性了，要学会相互包容、相互帮助、相互学习，才能共同进步。嗯，明白了吗？嗯，嗯，听见了吗？你也不能任性啊！你说什么样？叔叔您放心，以后呀，我都听小南的。<笑>不过您放心。 我一定会努力的照顾她。我想让她变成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我会给她一个最幸福的家。哟，可以啊！想要安定的家吗？我自己挺好的。哎，我可给你们俩提个醒啊，你们背着爷爷奶奶谈恋爱，他们可生气了。 放心吧，我早想好了，吃完苹果宴我就带着蒋岩回去陪爷爷奶奶吃年夜饭。嗯，这还差不多。<笑>哎，老李啊，这女婿考问完了，咱哥俩是不是得喝一杯了？哎，咱俩这酒啊，先不急着喝。我是考问完了，你呢？可你这两个孩子也都这么长时间了，你是怎么打算的呀？是不是也该给人操办了？哎，这有利说的对啊，九啊。 你看这叶子在咱们家过了2个年头了，总得给姑娘一个说法啊，让他们俩呀赶紧把结婚证给领了，该办酒席办酒席啊。我这儿没有问题呀，爸、叶子，叔叔问你一下啊，就是刚才天兰他姥爷说的这个事儿，你是怎么想的？我<笑>我明白了。<笑>你瞧瞧，你都问了些什么问题啊？ 叶子都在我们这儿过了2个春节了，你说他能怎么想啊？赶紧抓紧时间领证，现在政策好，生个一胎二胎的抓紧时间啊！先把结婚证赶快领了吧。嗯，对呀、啊，该领证的都赶紧领证啊！来，我再提一杯酒啊，新年是新的开始，祝大家新年新气象。好，好，好，哎呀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新年快乐！ 那你想上几个呀？哈哈哈哈哈！过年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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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年
爸啊，过年了，讲两句吧。好，讲两句。哎呀，真快呀，又是一年啊。祝你们两口子工作顺利，祝孩子们健康成长。干杯！好，干杯！干杯！新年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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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嫂子，你想娶我们小南吧？一口把这酒干了，我就让她嫁给你。爸，爷爷他不太会喝酒，我替他喝一半。不用。爷爷，我确实不怎么会喝酒，但是这酒是您给的，您又是长辈，我必须得喝。我是真的一心一意的喜欢小南，你也放心，我会照顾他一辈子，所以这酒我干了。哎，那这是个实在的孩子，我逗他呢。爷爷，爷爷牛啊！我给你点赞，我们全家都给你点赞。点赞，点赞，点赞！那我们大家一起敬爷爷一杯吧！啊，敬爷爷一杯！来来来来来，年快乐！老哥，敬一杯，这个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啊，好，快乐快乐啊！身体健康！好，嗯，快！啊，这酒真香啊！哎，二爸，啊，好好，快快快快，啊，小段来，快，好，嗯。这饺子真不错，哎呀，这你包的真好，哈哈，像不像？嗯，那给老爷敬杯酒，来来来，敬老爷一杯，敬老爷一杯。我呢，祝你呢身体健康啊，这个事业呢一年比一年顺利。好，你呢要好好学习啊。好，嗯，来，嗯，来来来，啊，我给老爷敬一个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亲我一脸油，你看看你，多亲几下。哎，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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